告士官长，今天新进的成员是150cc 的真奶，请士官长确认。哈，150cc 还有冰呢，去把他叫过来。长官好。Merry tale, fairy tale。玛丽说：“真奶菜鸟。从前，可爱家庭的姐姐和妹妹曾经一起住在台北的偏僻小楼。10年没同住过的姐妹俩重新认识彼此，妹妹也发现了姐姐不可告人的秘密。一天，正当下班的妹妹打开冰箱准备炒空心菜时，什么食物要有卫生纸，要保鲜膜捆在一起？看看冷冻库有没有水饺好了，这样就不用煮饭了。什么都是喷啊！就这样，妹妹把冰箱所有能吃的、不能吃的食物全部扫到桌上，彻底清理一番。几个星期之后，没那个，你等一下可以帮我把这个轴心拼起来吗？我等一下去工作，没有时间慢慢吃。你吃不完就丢了啦！你知道你的冰箱已经变成食物的阴间吗？它没有办法重新复活，在冰冷的世界真等死报告士官长，今天新进的成员是150cc 的真奶，请士官长确认。哈，150cc 还有冰呢，去把他叫过来。长官好，我是今天2月1号报道的2021号150cc 真奶。堂有给我注意，我们这个冰箱的体质就是你进得来，吃不起。当你进来的第一天，就别妄想再被吃进肚子里了。只有等到我们的数量快占据整个冰箱，你才有被回收的机会。Who am I？ 我曾经是个好喝的真奶，大家都为之疯狂的真奶。如今他留下了一口没有尊严的一口。Gave me hope when hope was gone. She gave me strength to journey on. Who am I? Who am I?你是谁？我是 Andy Warhol。喂，马日，那个大师来要作品了呢，艺术品租借期已经到期了，快点还人家。是哪件作品呢？就是这件作品哦。你知道普普教父 Andy Warhol 为什么要画一堆罐头吗？ Andy Warhol 原名 Andrew Warhol，1928年生，美国人。Andy Warhol 使用能够大量复制版画的手法来创造各种具有影响力的熟悉的对象，就是大家一定不陌生的玛丽莲梦露。Hello everyone，
毛泽东、大家好，可口可乐等等。在1962年 ，Andy Warhol 以金宝汤罐头为主题，创作了32种口味的版画，用复制的概念，还有超商卖的罐头，讨论关于艺术和商业之间的问题。1996年，纽约现代艺术博物馆就以非常高的价钱买下了金宝汤罐头的系列作品哦。你一定听过 Andy Warhol 说过，在未来，每个人都会有15分钟成名的机会。Andy 也预测了电视真人秀和社交网络在未来将会成为我们的日常生活。顺带一提，也因为 Jürgen Leth 在1982年制作作品的缘分之下，大家现在还能在网络上找到 Andy Warhol 在吃汉堡的影像作品哦，快去看看吧！笔桃，快把作品还给艺术家喽！